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鞋底。我们今天呢是考察了几个牛油果的农场啊，中午呢现在是在这边吃饭。这一大盆啊，这是一家阿拉伯风味的餐厅啊，这是一个各种肉的拼盘，有牛肉、羊肉，还有鱼肉、鸡肉。今天考察团还是我们周哥、王哥，还有我们 A 哥，他们有的人啊都是那个用手抓呀，我们还是用工具吧。再来块肉，这边是牛羊肉啊。Take the big piece。这是羊肉，这个。那个基本上就是印度菜。没有阿拉伯。你确定有阿拉伯吧？因为我刚刚看到那个 chicken tikka， 反正 chicken 全部是印度菜的。这个肯定是阿拉伯风味的。印度跟阿拉伯都有了，都有了，肯定是。对 ，mix。好好吃这个。Fusion 可是。我们吃了这么大一份啊，都吃不完啊，总共多少钱来着？6500千令。吃饱了。你看我们今天还停了一个VIP 位置。今天又是去考察这个牛油果啊，对，我也是趁机学了点这个知识。这个表面啊有点皱皱巴巴的小颗粒的，这个就是哈斯这个品种啊。我们带了好多样品。对啊，这个呢就是相对来说表皮比较光滑一点啊。你看这个就是福尔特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你看这个形状这样子的，然后表面呢稍微有点这个褶皱的，这个就是这个发音还不太发，叫 June 是吧？对，这个可以长得很大，长成大果，就是姜布那种大果。不都一样吗？不一样，不，三个品种的。哈斯的这个品种，这个这是明显是 June 的特大号。June 那什么东西？然后拿一个皮划。过了福尔特。够了，福尔特。下午了啊，休息了一会儿回去。我们的老朋友又回到了内罗毕，然后晚上说一块聚一下。哎，你咋又换车了？哦，你把那个车开到蒙巴萨了，我们一块开过去的。开到坐其他车。对，这是刘勇啊。晚上一块刘勇，我们小乔、小杨还有陈默。让我们几个聚一聚。 OK， 到了，还是吃那个韩国烤肉。白天不开着门的吗？啥时候都是关着的，你过来以后它才开。对，这是这边的特色，安全第一，知道吗？还好这国家酒不贵。哎，两毛是刚到啊，车还没上。哎呀，他们也到了。这啥啤酒纯酿的。拿回来啊，啤酒啊，还有瓶啤酒的。你们这是买的花送的酒吗？还是买的酒送的花？我操，两个地儿是吧？哎，你没告诉他今天是两个爷们儿吗？不是女的吗？来，天妇罗，来，就炸虾，炸虾，两个虾子，就炸虾。所以我还没听懂啥名字呢，天妇罗，炸虾，这名字炸虾炸虾我也听。酒都到了吧？有的，到了。来，聚一聚，聚一聚啊！来，聚聚聚聚。感谢李哥。刘勇，哇，不行，我这个杯子拿不住多久啊？不是，太烫了。有点烫，来给你。对，全这是个铁杯子，哇！我们租了个房子呀，他俩都去过。住了。反正各自起码肯定也简单。对。就在这附近。哦。要改天过去玩一下。大哥，来，不是你胳膊长、有胳膊长的，不，胳膊长，现在找到原因了，原来就在那里也可以这样的，不用自己动手，其实也可以。就这家店，我都前前后后应该吃了五回了。那咱俩差不多。对啊，我老板，你还没吃腻啊？吃不腻啊，因为我周边也吃了，觉得还是这家靠谱一点，知道吗？比较稳定。我们点了一个船的寿司，哎呀，吃点三文鱼，来，自己动手啊，对，
这么放好吧？嗯，这么够不够？够够够。那你这不叫啥叫瓦萨比？瓦萨比，瓦萨比，爽。还有一块要不要放了？哎，我肉都吃完了，你们酒太慢了。你可以加点那个清酒。这个吗？对啊。快点，晚上睡来一杯吧。对，我们就是喝茶。没了。好 ，OK。喝点酒好睡眠。不喝那么多，不喝那么多。三两，都塞进去。能塞进去吗？两只。嗯。气场。那新房子还摆了个花吗？肯尼亚盛产鲜花啊。这个就行了吗？好了，灯泡上就行了。哎，来来，哎，放哪里呢？就这块，放那里。对对对，哎，就行了。回单大了。嗯。呵呵，从这个美学角度来讲的话，这个就是挺好的。对，都行，反正有那么个意思。好，一会儿把这个花，这个花给你。你把皮筋拿掉啊。人家肯尼亚这边种鲜花很厉害的，都是出口欧洲的。嗯，这个能管多久？管一个星期不？一个星期。要能管一个星期的话，那你要了还可以再投资点，再买上一点。就这个牛油果啊，从树上采摘下来呢，它是硬的，就是特别特别硬，对吧？就跟个小石块一样的。然后你想吃哪一个呢？你就把这个就是这个地这个揪掉就行了，就这样子。揪掉，大概估摸着3-4天吧就可以吃了，就变软了，它就成熟了。这个我揪掉的，我是揪了3个，揪了3个放在这边。这个带这个地的话，大概就是需要可能个把个星期吧，应该才能吃，知道吧？就是熟的更慢。哎，我揪了几个，揪了4个。这个香蕉放在这儿呢，是心想的这个香蕉看能不能。散发点这个乙烯是吧，把它们催熟一下。其实找个袋子装个苹果，可能就把它密包起来，可能就更快一点。对，我就是搞这些东西就考虑不考虑，因为我们这么多年都没有怎么过过日子，知道吗？都是啊，对，那你的呀，我的就摊那一堆就行了，我没事。对，那没事的。我们没有晾衣架，也没买呢。那改天去弄一个。主要是现在逛的话麻烦，等哪天闲了我再去弄。然后今天是周末嘛，也没什么大事儿。明天呢，周一，下个星期，公司营业执照我就拿到手了。然后银行账户也开了，我个人的账户也开好了嘛。沉默那个的话，我看过段时间要给他搞个聘，然后呢基本上就没啥了，因为我们还有个合伙人过来，我想着他们两个人一起同时搞聘，就是同时就是一个流程，知道吧？这样就省事儿一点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基本上就没啥了，下周再想办法啊，什么时候得订车。他这个订车的话750万一辆车，10%就是75万块钱，这样到时候转过去。想的还是用新车吧，就不要考虑二手车了，是不是？新公司、新车、新气象，是不是？新的起点，是不是？都用新的，都用新的，不想搞二手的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呢到这儿结束，希望大家能喜欢我的环球旅行纪录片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啊！感谢大家的关注，看我们一步一步如何在东非创出属于自己的一个小事业啊！有机会呢就支持一下。